美国航天局发现一个像陨石一样的飞行物，以每秒30公里的速度向地球袭来。军方紧急召集了一批科学家研究对策。女主丽莎是个生物学家，也被拉去了前线。但人类怎能阻止得了这种陨石坠落的自然灾害？没办法，他们只能一边祈祷一边等死。但随着倒计时的结束，不明物体竟突然放慢了速度，慢慢的降临在城市公园的空地上，甚至没有破坏地球的一花一草，可见这个外星物种还是挺文明的。这时，一群不怕死的吃瓜群众纷纷围了过来。丽莎似乎感觉到了什么，慢慢向光球靠近。这时，光球里似乎有个外星人伸出手想和丽莎握手。就在他们即将接触的时候，突然一声枪响，鲜血瞬间溅到丽莎的防护服上，外星人立刻倒了下来。下一秒，一个上百米的金属巨人从光球里走了出来。军方见状赶紧进入一级战斗状态，可巨人只是发出一点轰鸣声，就把军队所有人都痛苦地倒在地上，显然巨人有点生气。就在巨人漫步走上前准备打开杀戒时，不知受伤的外星人说了什么，然后巨人就呆在原地关机了。丽莎马上叫医务人员过来抢救，外星人被送往了医院治疗，医生从他身上取出了子弹。但这时医生发现外星人表皮有一屋类似鲸鱼的脂肪开始脱落，这也太不可思议了吧。当医生拿走一大盆表皮后，里面竟出现了一个人形生物，科学家们不敢相信眼前这一切。这时外星人突然醒了过来，他不停地挣扎想逃离保护箱。丽莎见状赶紧上前安慰他，毕竟那么帅的外星人他是第一次见。外星人告诉丽莎，他的名字叫康斯坦丁，是来促进人类文明拯救地球的。因为人类纷争到处打仗，给地球带来严重的伤害，他想和联合国谈谈这个问题。这时一位国防高层官员过来询问坦丁，来我们地球有什么目的？坦丁表示，这地球不是你们的，他想和美国总统谈谈远离毁灭性的战争，而你不能代表全国人民。国防高官听后立刻不高兴，主张让丽莎给他注上麻醉剂，想逮捕他到别处严刑审问。然而丽莎并不想伤害他，竟悄悄地把麻醉剂换了盐水。注射盐水后，马丁被带到了审讯室，审讯专家将测谎仪连接到他身上，但他们不知道坦丁此时并没有被麻醉。坦丁看到审讯专家图谋不轨，立即发出脑电波。当专家们看到机器出现故障时，他只是想伸手去调整，下一秒就像触电一样被电得直翘翘。随后他就被坦丁用超能力完全控制住了，并询问了逃跑路径，然后连接监控来检查敌人的情况。他只是闭上眼睛，立即通过无线耳机发出轰鸣声放到所有门卫，然后坦丁则愤怒地走出了审讯室。得知坦丁逃跑后，国防部立即启动最高警戒，势必将坦丁抓回来。另一边，由于外星物种入侵引起了全球各地人民的恐慌，于是国防部下达摧毁巨人的命令。他们先派出2台无人机试图炸毁这玩意，但意识到危险的巨人立即开机了，将无人机射来的炮弹全部拦截。这还没完，巨人还把无人机控制住，然后撞上一旁的 T26 重型坦克。军官见状捂得不行就来闻的，于是他们不发起攻击，直接用隔离板把巨人锁定，然后把他运回了实验室，想在这里摧毁巨人。这时的坦丁还没发现这一点，他来到一个人山人海的火车站，他想见一个外星朋友，但因为人生地不熟，他给丽莎打出电话让他帮忙带个路。丽莎为了弄清这位天外来客的意图，于是答应了帮他找人。丽莎带着儿子就过来了，有丽莎的帮助，他很快找到了这位70岁的年轻外星朋友。原来他负责在地球上观察人类的动向，他告诉坦丁，人类不喜欢和平，他在地球观察了几十年，几乎每天都有战争，还是具有毁灭性的那种，对地球造成极大的伤害，跟他们讲道理也没用。坦丁听到观察员给出人类这样的差评，他意识到要清除掉人类才能确保地球的安全，于是坦丁决定启动毁灭程序。他叫丽莎开车把他送到一片树林，然后独自来到池塘边，随着就召唤出一个神秘的光球。随着光球慢慢发出光芒，无数小动物被吸了进来，原来这个光球是用来保护小动物的。与此同时，潜伏在世界各地的光球开始出现，这就是外星人明确的计划。丽莎见状要求坦丁不要这样做，但坦丁说行动已经开始，地球将会获得重生。丽莎彻底惊呆了，她苦苦哀求说人类还有另一面，但不幸的是军方又找到了坦丁。在逃跑的路上，一架直升机直接抓走了丽莎。当他们继续对坦丁发起攻击时，坦丁用超能力直接控制2架直升机撞在一起，然后带着丽莎的儿子离开了。随着光球的启动，巨人也睁开了眼睛，此时实验室的人完全不知道危险已经步步逼近，他们还对巨人做起了研究，试图用钻头慢慢把它击碎。